是之前我们在北戴河执勤的时候，就是中午头还是特别热的，我们有时候安保任务就会赶在中午头的时候把地面都晒得特别热，我们人就穿着鞋的时候感觉不到有时候。然后有一天我就带他在外边就是散放，就是带他走了，他就突然就不愿意走了，就站在那不动，然后我就看他的后脚就是一直要两个脚不停地来回的替换就抬起来，然后我才反应过来可能就把他的脚垫就有点烫伤了那样的。有时候气候比较潮湿嘛，然后我们的犬就会得皮肤病，他的皮肤病最严重的时候就是背上整个的毛都开始往下掉，就是一揪就一片掉往下掉，反正就是精神头也不太好，最后没办法就带他去医院去看病去了。然后去医院看病的时候医生就开始摁他的腹部，然后一摁的时候他就疼，然后就叫，然后最后没办法就只能去给他拍那个 X 光片。其实狗是非常胆小的，他没有见过那样的场景，然后他就不停地挣扎不停地挣扎，最后没有办法就是我们人也跟着进去，然后穿上那个防辐射服，然后就是两个人把他摁住，然后开始拍那个 X 光，最后发现他的肠子里边就是有一个就是小草球一样的东西给堵住了，所以也没法吃东西，就是生生的饿了几天，然后先用药物把那个异物排出之后才开始吃东西的。王秋云，就是我们在南京训练的时候，冬天特别特别冷，然后一拉练一出去就是从早上8点可能到下午2点我们才能回去，在外边一待就是大半天。那个南京的冷跟北方的冷不一样的在于它是湿冷，一点点的浸入到你的皮肤里边。那个时候我们特别冷的时候就会跟犬抱在一起，一起睡觉，躺在草地上，然后真的就是头挨头紧紧的搂在一起，然后那种感觉就是我们是相依为命的，连为一体的。我就想不出你们女人跟狗怎么能融洽在一起呢？训练的有一个非常关键的阶段就是亲和，这个阶段我们基本上是人不离犬，犬不离人的，每天都至少在一起的话是要至少10小时，就我们家人可以不见，但是一定要见狗，所以工作也挺辛苦。像我带我这个犬的话，因为从很小就开始带嘛，每天早上我们一天要4次集合，早上6点集合一次，到最晚的时候夜晚是9点多再集合一次，然后每天至少要拉练7公里，最多的时候一天可能一起拉练20多公里。他当时训练的时候大部分也都是公犬，对他来说是一个，他又小，个子又小，为什么叫舒克，我的狗叫舒克，一开始我接到他的时候长得特别像一只小老鼠，就这么大，脸也尖身子也瘦，然后就慢慢带着他一起长大，然后每天在一起生活，一起拉练，一起跑步，就是不是亲人胜似亲人的感觉。我听说你们三个人当中有一个是传媒大学毕业的。我是你是吧？对对对。你怎么干上这个呢？机缘巧合嘛，然后毕业时候找工作考公务员，考上了，考上之后本来概念当中觉得自己可能会成为一个文职，警员的文职，没有想到服从分配的时候就来到了犬队，刚来的时候有点点迷茫嘛，不知道为什么就做了这样一份工作了，内心也是挺踟蹰的。然后跟犬在一起，内心低落的时候它一直陪着你，然后高兴的时候它也陪着你，在这个过程当中自己感觉特别治愈，被需要，然后被信任。